看多少个春秋来回守着年岁，悲伤中不停轮回，也不曾离开，远远的存在，爱如明月照山海，用一生书写等待。为我如此，可后悔两个伤字。似曾相识，却怎么都想不起来。何止认识，平日里还跟过，比山川还清绝，我曾没有一刻忘记过你。单日三江望山，白绝残念所言非虚。你本应是这世间最尊崇之人。盼多少次不了情归，听我好好跟着三姐。因为这三界中，我好多不同的奇妙。这三界怎么他就不能消失？答应我什么？要替他护下身体，我做到了。这么巧，我寻遍了整个祁连山，此花最为漂亮，送给你。我想跟你说，那个小老弟把我的烟花全给砍了，有没脑子？我定会帮他收回伏笔，未来终会流转，泪化作云彩。这张书名他喜不喜欢？雨滴落心海，等到云开天晴，已色染江南。与你真的，我一会儿你都给你做炒的，而且特别精。只要你以后想吃，我就来给你做。千载。你还是一点没变，一点长进都没有。正是人生何处不相逢啊。刚才他对各位英雄多有得罪，还请诸位英雄不与他计较。我也在此代他向各位英雄赔礼了。恐怕我还真的无福消受。为他足以惊魂魄，是天公在花堂高坐，要我总是人间雨落，浪荡写就去别了几世是爱慕，我也是正确的。早晨陶然客，我爱慕谁？登高望远才能找到目标。这回我看你还不错。奔向这千古一脉风骨的灵动，我用自梦地的下走，从他后杀进敌后，多渴望一探到心胸，一次深山海万重，醉眼中有长思无穷，荣幸之至。多不高峰，秦少爷还有事吗？你是有什么心事？喝酒喝的，这酒酿的倒是甚好。